大家好，我是 Somi。今天这支影片帮大家快速整理一下不见山天行改版的重点内容。首先，这次改版推出了2个新奇术，第一个是研究室。它的获取方式非常简单，只要去完成侠机任务大眼迷阵，过关之后就会自动获得。不过这个奇术在 PVE 使用时，必须要贴着脸才有办法打出完整的效果。在 PVE 的环境里，我还是比较偏好使用启动回马跟消云千浪这2个奇术。从研究室的技能叙述来看，这个奇术应该是 PVP 才会有比较大的发挥空间。接着是这次改版推出的第2个奇术万物为风，我们需要完成万世之压9一剑就能获得这个奇术。首先，我们传送到不见山地图左侧的松风钢界碑，接着前往我地图所标示的位置。看到树林区就代表快到地点了。往右边走会发现有一个山洞，在里面会找到无字这个 NPC。我们跟他进行对话就能获得万世之的线索。接着阅读一下墙壁上的文字，并且使用明川要点或是千香引魂骨，就能把这把剑拔出来。我们交给无字就能获得奇术万物为风。这个奇术是专门给捕食使用的，使用期间它会累积溢出的治疗量转化为伤害去攻击附近的敌人。这个奇术对捕食来说有一定的重要性，我目前遇到的捕食很少有人没装这个奇术。不见山新奇术的突破材料都是使用狗尾巴花，我们采集不见山的特产狗尾巴草就能有几率获得。从河西开始，后面的地图在获取奇术突破材料这方面已经变得轻松许多，基本上只要善用地图标记就能很轻松的找到。接下来讲一下地图左上角隐喻这个据点，这个据点比较特别，里面有一个隐喻小店，可以买到小鸡轮、巷子豆腐食谱还有食材等商品。要注意，这个据点是没办法直接用武力硬闯的，强行过去会直接被传送出来。我们必须先把隐喻界碑旁边的探游任务隐喻奇怪的小女孩解完，才能自由进出这个据点。这个小女孩也不难找，传送到界碑后直接往上走，就会看到叫古云的 NPC。对话完毕后，依照任务指示到旁边的树林底下，就能拿到穷骑士的面具。我们戴上面具回到据点大门口，就能成功进入。进来之后就顺着道路往左转下去解任务，尽量不要在这里乱晃，因为有可能会踩到强制回传的触发点。如果不小心被传出来，有几率会卡 bug， 变成有戴面具却没办法进去的状况。进来后跟着指示把任务完整解完这个据点之后，就能随意进出了。这里如果要买隐喻小店里面的商品，又不想打怪的话，也能戴着面具伪装进入。讲到商店也稍微提一下，之前莫山道那支影片有讲到琳琅商店，没意外的话，天行改版后应该就可以进行兑换了。最后讲一下这次改版推出的灵货郎经营系统，这个东西到底要怎么玩？前置任务解完后，我们进入灵货郎的页面，点选中间的货站。我们总共会有4个选项可以使用，分别是仓顶、告示板、改造处还有后勤铺。其中改造处要阶级提升到3等才会解锁，所以一开始只会看到另外3个选项。一开始系统会先给我们2台灵货郎机器。我们先点击仓顶，派一台机器出去收集货物。系统会要你选择收集的时间，这边我建议直接点20小时，反正到时候随时取消也不会有任何惩罚或亏损。设定好之后，点击派遣机器就会出发了。有了货物之后，我们还要派另外一台机器出去贩售。点击右下角的今日市场，可以看一下今天什么货物在哪个地区会有销售加成或是跌价。选好利润最高的地区，点选要卖的货物，一样把机器派遣出去就可以了。至于要进什么货跟卖什么货，大家就看哪一个市场利润最高就选哪一个。我画面这边做示范就先随便选了。机器的部分处理好之后，接着我们还要解左上角的任务。这里每个阶段都会分为前、中、后3个时期的目标。每当一个目标完成后，要记得点击右下方的完成并领取。我们会缴交一定数量的交货糖，才能顺利升级到下一个目标。当我们目标到达2等中期的时候，就可以去后勤铺再买入2台灵货郎机器，还能解锁6个增加销售加成的辅助组件。解锁这些组件之后，我们可以在灵货郎的页面看到每个地区的组件建设状况。像我画面上除了右上角的墨守亭还没盖之外，其他的地区都已经盖好了。这里每一个地区的建造组件都有指定的建造地点。我这边快速带大家看过一次建造位置。首先是墨守亭，它的建筑地点就在不见山的灵货郎商店旁边。我们从后勤铺买下的建筑组件，会直接在建造模式里面的基础结构，接着找到玩法组件就能找到它们。找到之后，直接把6个建筑组件全部盖完，就能获得销售加成。每一个组件其实有对应的货物加成种类，但我这边就不做太复杂的介绍。我们只要简单理解6个组件盖完之后，未来你在这个地点销售任何货物都可以获得销售加成就可以了。第2个地点是碧水云涛，我们直接传送到碧水云涛界碑，前往我地图所标示的位置。传送出来后往左前方走，组件的建造位置大概在这边。不过这个销售点的解锁费用实在是太贵了，所以我目前也还没办法解锁。
接着是水晕移象台，我们需要传送到百玄桥界碑。传送出来后，直接往后走，建造地点就在这个平台附近。下一个地点是阶探崖，我们需要传送到七鸟岩界碑。出来后往右前方走，然后直接跳下去。建造区域就在这边。这里要注意，这个地区要解过探油任务3外来客才比较好进来建造，否则一被 NPC 发现就会直接被传走，不然就要用自由模式来建造。下一个地点是伊莫坊，我们要传送到山底的伦波坊界碑。传送出来的正后方就是建造区域了。最后一个莫城旧址建造位置在我地图标示的这个地点，但这里有一大片禁止使用大清宫的区域，所以我们可以先传送到君子坡。一出来马上对着前方的建筑群使用大清宫飞过去，飞到一半就会被禁用大清宫，但剩下的距离直接滑翔过去就可以了。如果你还没有大清宫的话，就只能骑马或是搭中间的电梯过来了。这里建筑组建的区域就在这个楼梯平台附近。接着我们回到一开始货站的告示板，这里也会有任务需要大家来解，任务内容都不难，算是蛮好解的。解完之后会拿到墨赏，我们可以到后勤铺来兑换商品。里面有饰品、袅袅之音、绕梁之音，还有心法心得。另外，这个机关密匣是可以开出卡片道具，只要凑齐指定的卡片组合，就能在墨谱里面启动增益效果，像是增加销售利润或是经营速度等等。不过，机关密匣不太建议大家开太多，因为蛮容易开到重复的卡片。如果有缺的卡片，我们也可以直接跟百业成员或是好友进行交换跟赠送。最后剩下还没介绍的功能是改造处，当我们阶级到达3等之后，就会自动解锁。每一台零货廊都有2个栏位可以安装零件，用来强化机器的收集或是销售能力。这里总共会有3大类的零件可以购买。第一种是经营速度，这个不管是收集货物还是销售商品都会用到，属于每一台都要装的零件。第二种是收集容量，这种零件只会装在负责进货的机器上，它还细分为食材、建材跟文玩3个种类。这个也不难分辨，我们在一开始的进货选单可以看到，前面2个选项是食材，中间2个选项是建材，最后2个选项是文玩。第3种是售卖利润，顾名思义就是负责销售的机器才会用到的零件，这里每个零件都有品质跟数值的差异。白色零件的数值是1%到5%，绿色零件是6%到10%，蓝色零件是11%到15%，紫色零件是16%到20%。最后还有金色零件是21%到30%，所以大家在买之前，除了看颜色品质，也要注意一下零件的数值到底给多少。这里除了齿轮之外，其他零件的价格都不算太贵，并且每一个选项每一天都能付费刷新10次。我个人认为每一种颜色初始的最低数值就不要买了，反而是数值偏顶的蓝色齿轮还蛮划算的。如果是数值只有16%的紫色齿轮，就不太建议购买了，价格真的是有点贵。买完之后，大家也别忘记把零件装到对应的机器上面。装好之后，也可以到经营页面确认一下加成效果有没有生效。以上就是这次天行改版的重点整理以及零货廊的玩法介绍。那这次的影片就到这边。如果我的影片对你有所帮助，请帮我点赞并订阅我的频道。我是松米，我们下部影片见，拜拜。